咦，这是什么动物？有点像小熊，又有点像小浣熊，全身灰黑的毛发，还蛮可爱的呢。它叫熊狸，又叫熊灵猫，属于灵猫科。野外的熊狸喜欢在树上生活。我的小乖乖，吃饱了就睡呀，这小呼噜打的。熊狸主要生活在东南亚地区，在我国的云南也有，不过在我国的数量不到200只，真是比大熊猫还要稀有呢。熊狸有个超级奇葩的技能，那就是会放香屁，闻起来就像是电影院里的奶油爆米花。这个场景好像有点不可描述。熊狸的尿更夸张，芳香四溢，好像刚刚出锅的糯米饭的味道。我的小乖乖，没办法再描述下去了，这是要抱着屁股不放的感觉啊！如果有机会，你想不想去闻一闻这位小可爱的香香屁呢？这里是不溜不溜动物园，点击我的头像，更多精彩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哦，谢谢你的支持。